这时候他们掉毛，掉不多毛一个礼拜前呐，一个礼拜前呐，你叫空毛，我拿出来都不看啊，他妈的，我给他来他8点钟，我牛啊，来了，该是他吗？看他都不好了，你讲他多了，没看到他去玩了嘛。他是头牌，他不要头牌，他要他的粉。我问他，你要比哪一次很好，很好，他不要比的过。这次我看很多次了，我们都不好的，在前面的时候很好，做出来的时候很好，像别人差不多，这么多。